清明连假第一天，提醒用路人要避开自强路桥，因为市府公务局正在进行自强路桥的拆桥作业，以避免拆桥的噪音影响凤山高中学生上课。附近的居民虽然期待桥拆了之后会带来地方繁荣，但是也担心噪音会吵得受不了，这几天打算以出游的方式避开恼人的噪音。自强路桥要拆除了，民众一早就来见证这个历史一刻。市府公务局也慎重地举行开工祈福仪式，在公务局长一声号令之下，大型机具立刻进行拆桥作业。我宣布，及时到自强路桥开始拆除。为了避免影响交通，所以我们选择在清明假期，也就是4月4号，好，这个连假4天呢，我们希望把主要的自强路桥的结构拆除，以免影响到我们的隔壁的凤山高中学生上课的这个情形。连假期间拆桥虽然可以让学生上课时避掉噪音干扰，但附近居民待在家里就受不了噪音侵袭，有的打算出游或者住在亲友家一段时间，但也期待桥拆了之后交通顺畅，店面可以做生意，附近会热闹一些。以前是住家就是普通的住家，就是生意都比较没落，现在路通了之后呢，就会带动这边的经济活动这样。到外面去旅游啦，因为这边比较吵啊，噪音一定会有啊，灰尘也一定会有啊。可是我觉得这是过渡期，就好了就好，做好了就好了。对对对，忍耐一下，哎呀，忍耐个几天呐、啊。至于30天的拆桥期间，用路人就得绕道而行，建议改走正义路和青年路。另外，在路桥东侧的文件街增聘一条机车便道，可以方便机车通行。市政府也有规划在我们南北两侧，在东边呢、啊，我们有青年路，还有文件街的一个机车的便道，那右边我们西侧有正义路，可以请我们用车主来改道。自强路桥是在民国66年完工，服务长达42年。因为铁路地下化后，工程身退，让高雄打通交通气血大动脉，迈向新的里程碑。自强路桥。港都新闻李正道、赖昌邦采访报道。